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马克，欢迎回到马克时空。冷战之后，美国海军依然保持了全球部署力量，拥有11艘核动力超级航母，同时也正在打造新型的两栖攻击舰舰队，并积极探索多功能战舰，以适应未来的战争需要。两栖攻击舰也称为两栖突击舰，与传统的船坞登陆舰不同，两栖攻击舰可以在战线后方提供空中和水面支援，可以提供舰载机的起飞和降落，在海军的地位仅次于航空母舰。我今天来谈谈两栖攻击舰的话题。以前的两栖作战就是士兵乘坐舰船从滩岸强行登陆，然后与敌方陆军作战，实现己方战略意图的作战方式。因为要从滩岸强行登陆，攻击方不仅要克服防守方的水雷、滩岸障碍物，还面临着碉堡、火炮和空中的各种轻重火力的压制和打击。美国海军陆战队历史非常悠久，成立于1775年，从独立战争时就开始了。二战时期，两栖战的装备与战术已逐渐成型，配合轰炸机、空降兵、装甲部队和强力的后勤的使用，得以能够进行战略性的两栖作战。从太平洋战场上的夺岛战役，到诺曼底登陆，再到韩战的仁川登陆，美军付出了巨大代价，但也成为两栖作战的王者，几乎没有失利。海军陆战队登陆主要使用船坞登陆舰，空中支援力量则来自于海军航母的舰载机。船坞登陆舰一般后半有一个半潜式的船舱，方便两栖登陆船、两栖坦克和气垫船的进出，就像船坞一样。随着直升飞机的发展，出现了直升飞机母舰，加强了两栖攻击的快速突破防线能力。随着垂直起降的战机的出现和成熟，直升机母舰又逐渐演变出了两栖攻击舰，就是可以搭载一定数量的垂直起降固定翼战机作为空中掩护力量，同时还配备大量直升机，用于快速运送兵力和武器上岸，或者迂回到滩岸后方。两栖攻击舰的最主要攻击力量是垂直或短距起降的固定翼战机，这样在两栖作战时，制空权和密接支援就可以不需要航空母舰来操心了，由两栖攻击舰来解决。这样就能把数量有限的航空母舰从滩头支援中解放出来，专心于更大范围的制空权争夺了。美国拥有世界上最先进和最多的两栖攻击舰，现役美利坚级2艘，黄蜂级7艘，都在4万吨以上，还有各类船坞登陆舰23艘，大都在2.5万吨等级。法国实际上是美国之外建造两栖攻击舰最多的国家。两栖攻击舰一般由直升机、航空母舰发展而来，但是大部分也结合了船坞登陆舰的坞舱设计，可装载登陆艇。美利坚级既可以使用 MV-22B 鱼鹰轻转旋翼机快速投放陆战队到敌方防线之后，以配合两栖登陆，还可以满载 F-35B 隐形战机变身轻航母支援海战。美利坚级两栖攻击舰长257米，宽32米，排水量超过45000吨。首艘美利坚号于2012年下水，造价30亿美元，可搭载约20架 F-35B 隐形战机，实际战力仅次于英国的伊丽莎白女王级航母，与法国的戴高乐号航母相当。美利坚号目前就部署在西太平洋，更多承担了轻航母的责任，时而与里根号配合，时而独立编队部署。美利坚级两栖攻击舰借鉴了美国早期航母，以黄蜂级最后一艘的马金岛号为基础改良设计而来，采用全铜甲板，舰载机标准配置为12架 MV-22B 鱼鹰机、6架 35B 战机、1架 CH-53E 超级种马重型直升机、7架 AH-1Z 攻击直升机、2架 MH-60S 反潜救援直升机。专门登陆作战时，可以搭载约22架 MV-22B 鱼鹰轻转旋翼机，实现大规模兵力快速投放。制海组合时，搭载20架 F-35B 战斗机与2架 SH-60搜救直升机，实现空中攻击火力最大化的配置。与黄蜂级相比，美利坚级取消了船坞甲板，并将舷侧医疗区空间缩减了2/3，这让美利坚级在相同尺寸下获得了一个更长的飞行甲板、更大的机库和更大的油料库。美利坚级两栖攻击舰已经服役2艘，1艘建造中，8艘规划中。后继型号将增加船坞登陆舰功能，可以携带气垫船、登陆艇，还有两栖登陆车等等，定员超过1000人。另外可搭载1687名陆战队员。舰上装载的武器包括2具滚体反恐导弹发射器、
2具改进型的海麻雀防空导弹发射器、2具方阵快炮近防系统。在美利坚级之前，美军还建造了黄蜂级2栖攻击舰。从1989年到2009年，服役了8艘，现役7艘，满载排水量超过4万1000吨，同样可变身轻航母。黄蜂级具备了制空权和登陆运输的双重功能，是美国海军的多功能主力2栖攻击舰。黄蜂级2栖攻击舰长257米，宽31.8米，最高航速22节，18节经济航速时，航程达到了17600公里。黄蜂级2栖攻击舰上一般有1200名船员，还可以搭载1894名陆战队士兵。黄蜂级能搭载3艘气垫船、12艘机械化装备登陆艇或40辆2栖突击战车，另外还可以搭载5辆 M1 主战坦克、25辆2栖突击战车、8门榴弹炮、68辆卡车和12辆其他支援车辆。黄蜂级的标准组合为6架 AV-8B 攻击机或者 F-35B 隐形战机、4架 AH-1Z 攻击直升机、12架鱼鹰轻转旋翼机、4架 CH-53海上种马直升机、3到4架 UH-1N 休斯直升机。攻击组合时为22架以上鱼鹰机，可以运送大批士兵，迅速指导敌方阵营。制海组合时为20架 AV-8B 攻击机，或者是 F-35B 隐形战机，6架 SH-60F 或 HH-60H 反潜直升机。每艘黄蜂级舰船的医院有64个床位和6个手术室，需要时可以增加536个床位。中国在21世纪初期设计建造了071型船坞登陆舰，针对台湾东岸的地形陡峭、缺乏沙滩等特性，搭载了726型中型气垫船和直8运输直升机，可以进行立体垂直登陆作战。2021年服役的075型是中国海军首款2栖攻击舰，也是最大的2栖战舰，满载排水量4万吨，能搭载20多架各型直升机，拥有直通甲板，可同时起降6架直升机。075型与黄蜂级一样设有坞舱，可携带35辆2栖车辆和3艘气垫船，可以运送士兵、步兵战车、坦克等展开登陆作战。075型有1100名船员，可以运送约1000名海军陆战队士兵。075型首批预计建造8艘，1艘现役，1艘试航中，1艘下水，5艘计划中。舰载机是2栖攻击舰的重要战力，这方面美军拥有明显的优势。中国的舰载机只有直升机，都是仿制而来，有直8系列、直20可用。美军2栖攻击舰的制空能力主要依靠可以垂直和短距起降的 F-35B 隐形战机或者 AV-8B 战机。F-35B 是第5代战机，不仅具有隐形设计，还有强大的电子系统和被动探测系统。当然，在垂直起飞的时候，载油量和载弹量都受到很大限制，所以 F-35B 在拥有直通甲板的2栖攻击舰上，一般都采用短距起飞、垂直降落的方式，这样既能保证武器携带量，还能有较大的作战半径。搭载20架 F-35B 战斗机的美利坚级2栖攻击舰，战力相当于中型航母，超过目前的辽宁号和山东号的战力。AV-8B 以英国航太的耀式战斗机为基础，由麦道公司获得授权改进而来，更新了电子系统，外挂架改为7个，可挂载 AIM-9 响尾蛇导弹、AGM-65 小牛反坦克导弹等等。AV-8B 由美国海军陆战队使用，装备在黄蜂级2栖攻击舰上，目前正逐渐被 F-35B 所取代。美军2栖攻击舰的另一大利器是 MV-22B 鱼鹰轻转旋翼机。轻转旋翼机既有直升机的垂直升降能力，又有固定螺旋桨飞机较高速度、航程较远及油耗较低的优点。MV-22B 最大载员32人，载重2万磅，飞行速度超过500公里每小时，航程超过1600公里，还可以接受空中加油，进一步增加航程。它将逐渐替换 CH-46 海上骑士和 CH-53E 超级重马。鱼鹰轻转旋翼机在机翼两端各有一个可变向的旋翼推进装置，旋翼叶片长11.6米，整个推进装置可以绕机翼轴转动变向，并能固定在所需方向，因此能产生向上的升力和向前的推力。这个转换过程一般只需要10几秒就可以完成。
鱼鹰机除了垂直起飞，还可以进行短距起飞，好处在于增加载荷，节省燃料。鱼鹰在垂直起飞时，最大起飞重量23.9吨，而短距起降时增加到了27.4吨，最大转场航程接近3900公里。而黑鹰直升机航程只有800多公里，海骑士也只有1000多公里。另外一款重型直升机是 CH-53E 超级重马直升机，是美军最大和最重的直升机。它最多可载55人，可以吊挂32000磅货物，包括8轮轻型装甲车、150毫米榴弹炮等重装备。超级中马最高速度315公里每小时，航程1000公里。超级中马还装备了3挺12.7毫米重机枪，参加过众多实战，实施了人员投放、营救和扫雷任务。另一款是大家都很熟悉的 SH-60 海鹰直升机，这是海军专用的中型直升机，广泛应用在两栖攻击舰、航空母舰、神盾舰等美军各式舰船上。各种改型可以执行反潜作战、反舰作战、海军特种作战、搜索营救、垂直整补、医疗运输等任务。海鹰直升机机组3人，还可以搭载15人，可以吊挂6000磅，最高速度270公里每小时，航程830公里。海鹰直升机参加了美军的多次实战 ，SH-60B 型号正逐步过渡到 HH-6022 和 MH-6022 改进型号。中国的直8系列仿制了法国的 SA-321 超黄蜂直升机，机组2人，载员39人，最大速度270公里每小时，航程800公里。一开始应该是性能不过关，故障率又高，导致了直8装备数量很少。中国还从俄罗斯大量购买了米171直升机，在进入21世纪后，引进加拿大普惠公司的涡轴发动机，使用复合材料旋翼，改进航电系统，推出了直8F，才开始大量装备。在2013年还展示了直18，又被称为直8大改或者直8F100，改进了航电系统，船型底改为平底，减轻了重量。2019年正式亮相的直20，以美国的 S-70民用黑鹰直升机为基础，仿制改进而来，机组2人，载员15人，最大速度360公里每小时，航程460公里。直20海军型的尾部和旋翼可以折叠，以减少存放时的尺寸。可以看得出来，从两栖攻击舰来看，中美差距还很大，特别是舰载机方面差距更大。好了，我今天就说到这里了，喜欢的话请点赞、订阅和转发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会。